监视器突然剧烈摇晃，下一秒砰的好大一声，因为一棵巨大树木硬生生倒了下来。现场拉起封锁线，警方进行交通管制。仔细看，这棵树相当巨大，至少有5公尺高，整个连根拔起，横躺在路中央。不仅压毁学校的围墙，就连一旁的3级古迹小白宫的外墙也跟着遭受波及，不少砖块掉落路面。昨天下面还有一棵也倒了，听到那个风声咻咻的。正在树整个都倒塌，危险。哦，好了。对，你们要保重哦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看到游客前来参观小白沟，里长赶紧上前提醒，意外造成道路封闭，得绕道而行。从新北市那边、瑞芳那边过来的，刚好有就是排一个就是北海岸这样子。青旅，所以顺便过来的。事发在4号凌晨3点多，这棵老榕树位在新北市真理大学的教师会馆前方。当地里长透露，老榕树有100年历史，因为受到轩岚诺台风的影响，刮起强风强阵雨，本身就有禾根壁的老榕树不堪负荷倒塌，当场压到停在下方的一部轿车，幸好没有人受伤。连那个电线都被拔掉切断。在安全上面是有一点疑虑，奇怪，他们就是游客很喜欢在台风天来看我们淡水河，然后呢，刚好也有很多那个旅客跟居民经过，都叫他们赶快照别的路线去走。学校立刻通知相关单位到场，将树木锯断，希望能在短时间内排除状况。每日新闻，杜佑罗志忠，新北市报道。